好，下面燕燕给我们大家背个三字经，开始。三字经：性本善，性相近，习相远。狗不教，性乃迁，教之道，贵以专。昔孟母，择邻处，子不学，教箕猪。一横有一方叫五子，名字养，养不教，父之过，教不严，师之惰。很棒，